凡塵皆過客，入山即尋真。許我一日忘憂吧。初時石階如梯，層層攀升，真係酸楚，汗濕青衣。嗨，原來呢度呢，有藍天有太陽，望返落去嗰啲青山綠色嘅稻田，好好睇。萬座奇峰如翠屏排開，鋪展於天地之間，色彩嘅疲累頓時煙消雲散，汗水換來嘅美景，豈是走馬觀花者所能體會？1公里啦，行到嚟呢度，你望到有一個遮陰嘅地方，可以俾你休息，可以鬆下筋骨，可以抖下。步履不疾不隨，如題不作畫時的混針走密。若只是乘車匆匆穿梭，又怎能以雙腳去感受這大地最動人的韻律？峰巒疊嶂，千姿百態，如洗練的潑墨，又似萬千蠟燭畫卷，拔地而起。天公造化之神奇，莫過於此啊！漫步於稜線之上，山峰拂面，雲淡風輕。漫山野卉自開落，時有彩蝶繞衣飛。我停下腳步，看一朵花的盛開，想一隻蝶的輕舞。連過花甲，先至懂得養生兩個字。不單於靜坐修心，更在於將身心融入呢個大好河山，養一腔山水浩然之氣。